户不是我就是快递大户。然后买了这个湿厕纸，是这样。我闻一闻有什么味道？闻起来没有什么味道。你看这一包蛮便宜的，还可以，还不错。试试。好，这也是一包湿厕纸。如果这个适合在家用，这个适合你带出去用。它是8包，8抽1包，然后8包一提。这种小包装的，你就可以带出去用。我买的牙膏到了。然后他说发错了，我看一眼。啦啦啦，示范这样。然后这里一共是有5支牙膏，就破了。然后本来就要买牙膏，然后就正好刷到了，那就把它给买了。然后这是依兰花，然后这是什么的？这是什么雪松？然后这个好莱坞以前的黑人牙膏，就看到标志很熟悉。然后它的生产日期在这，然后可以到22年，这个生产日期吧，到24年，用得完，用得完。还有最后一个。就是买的，上次那一个脸部湿巾基本上快用完了，然后我就是看到又买了一个，还蛮好用的。这个眼部湿巾，生产期，宠物湿巾，哇，好厚啊！它是一个宠物专用的，然后它应该是有80抽的，80抽，蛮厚的。